雅各伯书第四章。你们中间的战争是从哪里来的？争端是从哪里来的？岂不是从你们肢体中战斗的私欲来的吗？你们贪恋，若得不到，于是便要凶杀；你们嫉妒，若不能获得，于是就要争斗，起来交战。你们得不到，是因为你们不求；你们求而不得，是因为你们求得不当，想要浪费在你们的淫乐中。淫乱的人啊，你们不知道，与世俗友好，就是与天主为仇吗？所以，谁若愿意做世俗的朋友，就成了天主的仇敌。天主以嫉妒爱慕他在我们内所安置的神灵。或者你们以为圣经的这句话是白说的吗？但他还赐更大的恩宠呢，为此说，天主拒绝骄傲人，却赏赐恩宠于谦逊人。所以你们要服从天主，对抗魔鬼，魔鬼就必逃避你们。你们要亲近天主，天主就必亲近你们。罪人们，你们务要洁净你们的手；三心两意的人，你们务要清洁你们的心。你们要感到可怜，要悲哀，要哭泣，让你们的喜笑变成悲哀，欢乐变成忧愁。你们务要在上主面前自谦自卑，他必要举扬你们。弟兄们，你们不要彼此诋毁。诋毁弟兄或判断自己弟兄的，就是诋毁法律，判断法律。若是你判断法律，你便不是守法者，而是审判者。只有一位是立法者和审判者，就是那能拯救人也能消灭人的天主。然而你是谁？你竟判断尽人。好，现在你们说，今天或明天我们要往这城和那城去，在那里住一年，做买卖获利。其实关于明天的事，你们还不知道。你们的生命是什么？你们原来不过是一股蒸汽，出现片刻，以后就消失了。你们倒不如这样说：上主若愿意，我们就可以活着，就可以做这事或者那事。可是现在，你们却猖狂自夸，这样的自夸都是邪恶的。所以，人若知道该行善，却不去行，这就是他的罪了。